今年呢，真有好多的消息要跟大家分享。还有观众朋友呢，您现在开的是新车还是老车呢？开了10几年的老车，因为很有感情了嘛，所以舍不得卖掉。但是，即使你定期的在做保养的话呢，你会不会有一些安全上的疑虑呢？还有，今年有几款车已经纷纷要停产了，可是却也带动了二手市场的车价跟着水涨船高。这些车值不值得买呢？我们就先来看看这一则新闻，这台车的命运啊。14年的老车呢，进厂维修根本还没修呢，马上就起火了，到底怎么回事呢？车子的年份如果比较久，真的要定期维修。画面中这部14年的车子，在进厂维修没几分钟后就起火燃烧了。消防车赶到现场时，车子已经变成了一团火球。车主当时在附近买晚餐，回到现场时，爱车已经面目全非，引擎是烧得一团黑，里面有很多零件都已经熔掉了。挡风玻璃也整个碎裂，幸好修车厂的师傅够机警，及时把车移出户外，没有造成更大的伤害。既然事情已经发生了，车主只能够接受。他在车厂的协助下，将车内的物品拿出来。而根据了解，在事发前，车主觉得车身行驶时有异常的震动，他开进保修厂，请师傅来维修。没想到才没几分钟，车底就冒出火苗，师傅赶紧将车移出户外，车子就起火燃烧了，幸好没有人员受伤。天哪，真的是危险一瞬间啊！还好他进了那个维修厂，但是还没有开始修就发生了火烧车啊。对，他还好没有说去的途中烧起来，那不得了。真的，因为他至少要撑到修理厂，然后修理厂的专业人员他们有经验嘛，对不对？一般经验都是从一些事故发生的哈，像艾达，我们大家开车开很久了，尤其我们都是从年轻的时候玩到现在看起来比较老的车了。我们现在看老的车，意思就是说，当时的车子呢，可能没有这么多的安全提示机构。是，像看我们的粉丝在问啊，其中有一题常重复的，就是某一个高级豪华品牌的这个车子哈，每次都问我同样的问题，但是背后原因就不一样。那问题是什么呢？拍给我看。哇，庞老师，我那仪表板又显示当一声，传动系统故障，就一句话，传动系统故障。然后呢，另外网友又传给我，老师，这什么问题？又是传动系统故障，每个都是传动系统故障，就是告诉你都是传动系统故障。对。但是呢，我一个一个去问，庞哥，你刚刚讲那个品牌，我就觉得怪。你应该是很相似。但那你一讲当的时候，我又误会它成另外一个品牌，因为每个车厂当的声音不一样。我一想当，我就知道是什么品牌，但是你刚形容的好像不是那个品牌。我们的成长过程都很类似哈，一般当都在暗示你讲的那个五灯奖。对，我在强调说，他那个当是说警告你，但是我讲的这个品牌是说呢，他告诉你的都是传动系统故障。结果呢，我一个一个粉丝去问他们，去细究之后呢，然后后面去诊断之后呢，发现没有哦。一呢，可能是它是这个风扇啊转动转速不够；二呢是这个高压线圈某一缸点火不良；也是传动的问题。水帮补呢转速不够；四呢冷却液过低。状况都不一样全部都是传动系统故障这样好令人匪夷所思哦。对，所以可能粉丝1修了2万。粉丝2修了3000，粉丝3修了8万，可是系统都是告诉你传动系统故障。那当然我在讲第一个就是说，大家调侃了，说那车厂就是对不对？反正就告诉你一个模糊的，不告诉你很清楚，你进来他才有钱赚啊，对不对？这样就调侃他。那另外一个我觉得往正面想，就是说，因为现在新车，我们讲不要讲说一定老车才会怎么样的，老车我觉得通常就是因为车旧之后残值不高，那通常车主可能就比较不愿意花钱。撑着吧，所以危险就来了。但是新车的话呢，因为现在我们知道又环保严格安全性很多所以东西很复杂，所以其实反而潜藏很多的危机。但是也因此，安全警示机构很多，不断的告诉你警告，下点半。但下的原因就是让你怎么样，让你能够提早处理，然后做一些处置。像我之前我印象很深就开那一种以前的E34有没有？那种M50引擎，但它其实那个时候到现在很多人在开。有时高速公路开一开，其实开也没怎样，但是就出现跟开新闻中一样，异常震动，开始觉得有点震动，但是没有说严重到时候有一缸不点火撒卡，没到那程度，有一点细细的噔噔噔噔，好像爆震的声音，然后呢就渐渐传出像我们在家里那个烧水干烧的时候那种锅子干烧那种味道，不是烟就那种干烧铁的味道。那个时候呢，我跟你讲清楚，这2个就是很重要的征兆，就表示说你现在这个引擎开始一定是 overheat。
遭高温了。那你要想说，如果说你行驶当中出现这种问题，高温，那为什么没有警告你呢？因为以前的车没有这么多这种警告系统嘛。是。对，只要你的水温还没有达到最上限，一般认为是可以开的。但是呢，你行驶中如果有味道的话，通常就是漏水了啦。好，漏水不够嘛。那如果说你静止中出现这样的话，通常可能是散热风扇它没有打等等的。所以我觉得现在这个因为火烧车问题很多嘛，对不对？然后大家一定想说是因为天气热嘛。其实天气热不是说就直接造成火烧车的主因，而是说因为天气热，造成你车上的系统都过载，你需要打更高的转速你需要压缩机工作更多，让你够冷过载的情况下，就会造成我桌上这一些，我待会跟各位报告。反正会烧不是油就是电，所以我觉得哪怕你是新车也好，旧车也好，一定要朝着油跟电这两个方向去做处理。没错，好，那因为近期我们看到有些新闻就是火烧车的意外频传，而且根据统计呢，会发现呢，容易火烧车的大部分都是比较老旧的车款，它的几率是比较高的。那罗哥，如果我们真的开的是老车年份已高的话，我们要怎么知道说我们是不是应该要汰换掉我们的老车呢？其实一台车上我们讲这个一般汽油引擎的车，我们是随时在烧的。都在气缸内嘛，而且都非常高温。对，而且那个烧那个不是烧而已，那叫爆炸，对不对？进压爆排那个爆，对不对？这样才会产生动力嘛。所以其实火本来就是必要的，不然你怎么会有动力？但是如何控制它，让它不要跑出来，对不对？那但是呢，一台车子它会产生高热的地方太多了。还有，其实一台车子有很多地方是耗材。所以为什么说老的车子呢，会有很多比较容易出现这种情况，就是因为耗材会损耗，尤其是橡胶类的、塑胶类的，那还有金属也会疲劳，还有很多的零件久了也会松脱，所以这些耗材呢，譬如说庞德就有带这个，现在的车子都是什么？喷射供油，对不对？以前还是化油器，对不对？现在喷射供油讲究这个燃烧效率要高，要怎么样？高压，对不对？这个喷油嘴的压力要非常高，它的雾化才会好。对，所以你如果没有把这些管线它如果老化没有控制好的话，那说实在，分分秒秒都可能会烧起来，尤其引擎室这么热，对不对？我自己也有开过那种开一开然后冒起烟来，为什么你知道吗？我有以前一台这个水平对卧手排涡轮增压车，大家一听就知道什么车子，对。但是因为它的引擎是水平对卧，可是开久了，它的气缸头的那个垫片是会老化的，很容易漏油，非常容易漏油。这个跟保时捷的正头一模一样。对。好，那漏油它会流到什么？流到排气管排气管超热然后就从那个引擎盖那个进气那个散热那个冒出烟来，那个路边的车看，冒烟了，然后窗户摇下来，一直在跟我讲冒烟了。我说我知道，因为我们知道这个本来就会有这样子的情况，当然看得很恐怖是，对不对那后来赶快去保养，把那个垫片换一换。那个大工程就改善了吗？就好了，就没事啦。那个是本来就是一定会老化的东西。那个是罗哥，你知道那个是垫片要换一般人真的不太知道。不是你碰到那种情况，你是不是自己会怕吧？对不对？都冒烟了，你还不怕？我有一个朋友他是就是开一开就停在路边，那时候下大雨，结果呢就是我一上车我就说，你前面引擎盖怎么冒烟冒那么大一管？他说没有，因为下雨天引擎盖很热，所以它在散热。就后来是因为它那个就是水箱精没有加，烧掉，真的，然后就不能开了，就坏了。那当然啦，所以没有说什么下雨天就一定会冒烟这种事情。对。那当然是有问题嘛。对不对？那然后呢？譬如说，你只要产生火花，然后跟油气，所以会烧的当然是汽油机油那种容易烧的地方。所以你的那个，譬如说你的那个电瓶不是有正负极嘛？你搞不好那个松脱了，它啪起来就是点火，它是会点火花的。所以你如果非常不幸的各种机缘巧合全部凑在一起的时候，你就砰一下就烧起来了。所以说其实适度的非常正确的保养当然是非常非常的重要，但是你也不要忽略
有些零件本来就是会老化，尤其橡胶类的，或是塑胶类的，或是一些这种接口这种，所以在做保养的时候，我觉得基础上还是要有一些基本的这个机械的知识，不然的话你就要勤跑保养厂。现在不是所有保养厂都会夏季健检啊，什么帮你做一些。其实说真的不要忽略这样子的保养的机会。尤其如果你车龄比较老，车子老不代表说它一定会出状况，是，最代表的是，如果你完全忽略它的话，你就觉得说，哎呀，算了，老了我就干脆换掉。其实也不能完全这样子想，但是如果你能够勤保养，然后呢，经常性的去注意你的车况的话，我觉得这个才是最重要的。我们一台车开个20年，我觉得现在车子应该好好保养的话，不会有太大的问题。没错。